那我们先还是把它放回去好不好？为了他的安全。对，为了他的安全。二零，然后那 T 加我的锤定剩小啊。还有三。哦，好，那我们请老师来帮我们抽好不好？你屁股也要摇，这样才均匀，对不对？来，老师来来来，我们中间中间哈。好。OK OK OK。那你屁股没有摇啊？你没有。你没有摇，不算了，你抽出来不算了，我不宣布啊。二十几年没生的。哦，怎么了？这个啊，真的是期待很久了。李正林。你是在赞美他吗？还是在损他？他真的有够福气啊！好，我觉得要吗？会不会受伤？会不会受伤？好，来小心啊，小心啊！